一口气看完东周王朝515年历史。公元前770年，周幽王因宠爱褒姒，竟废黜申后和太子姬宜臼，改立褒姒和他的儿子为王后和太子，从而导致了申后之父申侯联合犬戎攻入镐京，弑杀周幽王。事后申侯拥立被废的姬宜臼为周天子，是为周平王。周平王即位后，为躲避犬戎的侵扰，迁都洛阳，正式建立东周王朝。这一年便是春秋时期的开始。同年，周幽王的余党国公翰又拥立周幽王的弟弟姬余臣为周天子，是为周邪王。从此东周形成了两王并立的分裂局面。前750年，晋文侯为讨好周平王，便袭杀了周邪王，结束了长达20年的两王并立的局面。前720年，在位50年的周平王姬宜臼去世。周平王在位期间，周王室大大衰落，为了支撑残局，周平王委任春秋小霸郑庄公辅政。同年，周平王的嫡长孙姬林即位，是为周桓王。周桓王即位后，为了削弱郑庄公对周王室的控制，便夺去其权力，从而使郑庄公大怒，不再朝见周桓王。于是周桓王为维护周王室的尊严，亲自率军讨伐郑国，结果周军大败，周桓王也被射中肩膀。从此周天子的威信完全扫地。前697年，在位23年的周桓王姬林去世，其子姬陀继位，是为周庄王。周庄王在位期间，为了维持周王室，便将妹妹周王姬嫁给齐襄公联姻。前682年，在位15年的周庄王姬陀去世，其子姬胡齐继位，是为周黎王。周黎王在位期间，被迫承认齐桓公的霸主地位，使齐桓公可以挟天子以伐不服。前677年，在位5年的周黎王姬胡齐去世，其子姬郎即位，是为周惠王。周惠王在位期间，因其贪婪，夺取了叔父姬颓家臣的公室田地，致使姬颓发动叛乱，将周惠王驱逐。事后姬颓自立为天子，是为周废王。前673年，周惠王在郑国的帮助下击杀姬颓，复为周天子。前652年，在位25年的周惠王姬郎去世，其子姬政即位，是为周襄王。周襄王在位期间，诸侯争霸日益激烈，春秋五霸的齐桓公、晋文公、宋襄公、秦穆公先后登场，他们的地位已凌驾于周天子之上。前619年，在位32年的周襄王姬政去世，其子姬人臣继位，是为周顷王。周顷王在位期间，周王室的财政一贫如洗，就连周襄王死后都无钱安葬，最后还是鲁文公的援助才安葬了周襄王。前613年，在位6年的周顷王姬人臣去世，其子姬班即位，是为周匡王。周匡王在位期间，晋国发生了有名的赵盾事件，即赵氏孤儿。前607年，在位7年的周匡王姬班去世，他的弟弟姬余继位，是为周定王。周定王在位期间，楚庄王击败晋国，当上了霸主。前586年，在位21年的周定王姬余去世，其子姬宜即位，是为周简王。前572年，在位14年的周简王姬宜去世，其子姬谢欣即位，是为周灵王。周灵王在位期间，晋楚两国在宋国会盟，平分了霸权，史称弭兵会盟。前545年，在位27年的周灵王姬谢欣去世，其子姬贵即位，是为周景王。周景王在位期间，周王室连器皿都要向各国乞讨。前520年，在位25年的周景王姬贵去世，其子姬猛即位，是为周悼王。但周悼王在位不到1年，就被弟弟姬朝杀害。同年，姬朝自立为天子。前519年，晋国拥立周悼王另一个弟弟姬该为周天子，是为周敬王，并和姬朝对抗，争夺王位。前515年，周敬王在晋国的帮助下击败姬朝，回到了东周王都。前476年，在位44年的周敬王姬该去世，其子姬仁即位，是为周元王。周元王在位期间，越王勾践卧薪尝胆，攻灭吴国，成为一时的霸主。前469年，在位7年的周元王姬仁去世，其子姬介即位，是为周真定王。周真定王在位期间，晋国的三家大夫赵襄子、韩康子、魏桓子攻灭了智伯，形成实际上的赵国、韩国、魏国。前441年，在位28年的周真定王姬介去世，其子姬去疾即位，是为周哀王。但周哀王即位仅3个月，就被二弟姬叔杀害。同年，姬叔自立为王，是为周思王。前440年，在位5个月的周思王姬叔又被三弟姬为杀害。同年，姬为即位，是为周考王。周考王在位期间，把河南之地划给四弟姬接，建立了西周公国。前426年，在位15年的周考王姬为去世，其子姬武即位，是为周威烈王。周威烈王在位期间，封晋国大夫韩虔、赵吉、魏斯为诸侯，此即是三家分晋。自此春秋时代结束，战国时期开始。从此周天子彻底成为吉祥物。前402年，在位24年的周威烈王姬武去世，其子姬交即位，是为周安王。周安王在位期间，册封齐国大夫田和为齐侯，是为田氏代齐。前376年，在位
26年的周安王姬交去世，其子姬喜即位，是为周烈王。前369年，在位7年的周烈王姬喜去世，其弟姬扁即位，是为周显王。周显王在位期间，诸侯国的变法发展到了高潮，如秦国商鞅变法，齐国的邹忌变法。前367年，周显王将最后的王姬之地封给了西周惠公之子姬根，建立了东周公国。此时东周王朝分裂成周王室、西周公国和东周公国，周显王名为天子，却寄居在东周公国，其地盘只剩一座宫殿和几户人家而已。前321年，在位48年的周显王姬扁去世，其子姬定即位，是为周慎敬王。周慎敬王在位期间，各国出现了以苏秦为首的合纵和以张仪为首的连横。前315年，在位6年的周慎敬王姬定去世，其子姬炎即位，是为周赧王。周赧王在位期间，因东周王朝分裂成周王室、西周公国、东周公国，周赧王虽为天子，却寄居在西周公国，无权无势。前256年，在位59年的周赧王姬炎去世，且未立太子，周王室灭亡。同年，秦昭襄王派军攻入洛阳，西周公国最后一位君王西周文公投降，自此西周公国灭亡。前249年，秦庄襄王派吕不韦攻灭东周公国，东周公国最后一位国君东周文君被吕不韦弑杀，自此享国515年传25王的东周王朝以及存在790年的周朝全部灭亡。